邓肯、加内特、诺维茨基三大前锋之后，应该是韦伯、拉希德还是小奥尼尔呢？拉希德固然是顶级的内线大闸与完美的冠军拼图，但他并非球队的绝对战术枢纽。小奥尼尔巅峰稍短，且球风更接近5号位，只有韦伯是真正以4号位身份扛起国王和普林斯顿体系的答案。与4大中锋在禁区搏杀中决出生死的宿命对决不同，4大大前并没有太多直接对话的系列赛样本，他们更像是4条平行的轨道，在世纪之交的岁月里，各自将4号位的进化方向演绎到了极致。韦伯是流水，上善若水，水利万物而不争。在萨克拉门托，他用开阔的视野和无私的策应串联全队，成为普林斯顿体系的阵眼。2002年西部决赛，国王与湖人鏖战至抢七，终究不敌 OK 组合的绝对天赋与裁判的争议吹罚，总冠军咫尺天涯。虽然没有最高荣誉的背书，但韦伯让世人看到了4号位在战术轴心上的极致美感。那支华丽国王的行云流水，正是韦伯球风的完美外化。加内特是烈火，燃烧半场，吞噬一切。狼王拿过 MVP 和最佳防守球员，用极致的全能和覆盖半场的扫荡防守，深深把森林狼扛进西部决赛。世人常拿他与邓肯做比较，试图用荣誉区分高下，却忽略了客观的团队底蕴。邓肯职业生涯早期由海军上将保驾护航，后期又有法国跑车和阿根廷妖刀助力，而苦守明尼苏达的漫长岁月里，加内特身边最好的帮手不过是斯泽比亚克和暮年的卡塞尔。他的伟大凝铸在孤狼般的坚韧中，在寒冷的北京燃尽自己，照亮了全面性的边界。诺维茨基是长弓，弯弓辞汉月，拔剑射天狼。德国战车用一招金鸡独立，将攻击范围扩大到了3分线之外。2007年拿下常规赛 MVP，2011年总决赛场均26分9.7篮板，单核带队击溃热火3巨头。诺天王用极致的投射技术射穿了内线肉搏的制胜逻辑，射开了空间革命的时代裂缝。他让世人看到，不撞碎筋骨，也能用弹雨击成一支超级舰队。邓肯则是山岳，山本无言，巍峨不动。他是那个时代的基本盘，5个总冠军，3个 FMVP， 2个 MVP。2003年总决赛，他场均轰下24.2分、17个篮板、5.3助攻、5.3盖帽的恐怖数据。邓肯没有加内特那样的激情怒吼，也没有诺维茨基的跨时代投射，但他用扎实的打板和精准的卡位，构筑了马刺王朝的冠军底座。他的成功是个人极致基本功与顶级团队配置的完美结合。山岳不与烈火争辉，不与长弓较远，但他就在那里，成了所有人无法逾越的巅峰。若要排出座次，逻辑其实很清晰。邓肯凭借5冠稳居历史第一大前，诺维茨基因单核夺冠的传奇性和历史得分榜地位紧随其后。加内特荣誉全面，但在西部突围艰难，直到东游才圆梦捧杯。韦德华丽全能，却缺少冠军的最终背书。但4大大前标签的分量从不在于座次的高低，他们以截然不同的形态，将大前锋位置的边界延伸到了极致。攻防一体的基本盘，颠覆认知的精湛射术，覆盖全场的扫荡模型，华丽策应的传球艺术。在他们之前，4号位往往是内线的蓝领工兵，干着卡位、挡拆、犯规的脏活累活。但在他们手里，4号位褪去了立功的底色，跃升为接管比赛、主导战术的绝对核心。只是篮球眼镜的齿轮从未停止转动，随着小球时代降临，大前锋的价值逐渐被拆解，红衣向空间型4号位看齐。那段属于纯正4号位的黄金岁月，便成了再难复刻的绝唱。